防疫旅馆频传群聚感染，光是北市桃园近半个多月就疑似有四起。那么其中在北市的防疫旅馆有一间是三例感染了 Omicron 变异株，另外一间是两例感染了 Delta 病毒。有医师就认为防疫旅馆的风险有两大项，包含了空调换气没有对外，以及工作人员未落实防疫，例如穿脱防护衣不确实等等。专家质疑是否为了因应春节检疫专案让防疫旅馆快速增加，结果环境条件不符合规定的业者可能就会鱼目混珠酿成破口。防疫旅馆为什么频频爆出群聚感染风波？看看从去年12月15号，北市中正区某饭店两名隔壁房的房客都感染 Delta 变异株，隔天桃园火车站附近又有防疫旅馆爆出3层楼共7个人染上 Delta 病毒。12月30号，同样是北市中正区的旅馆，2层楼有3个人染 Omicron 病毒。今年1月2号，北市中山区某旅馆再爆隔壁房2人染上 Delta 病毒，半个多月就有4起。有专家质疑，是不是为了因应春节检疫专案让防疫旅馆快速增加，结果环境条件不符合规定的业者可能鱼目混珠酿成破口，是不是难免有一些检疫旅馆的它的环境跟它的人员的这个教育训练可能是比较不是那么充足的，它的排风相关的设备是不是只有内循环，那这可能是不行的那如果发现可能有不符合规定的，甚至可能要让它是不是要让他退出这个防疫旅馆的行列？除了设备、人员两大风险之外，台大儿童医院院长黄立明则认为，指挥中心现在才总体检太慢了，执行细节不够到位，应该把每个房客当成确诊者看待。而林口长庚医院副院长邱振询也说，旅馆毕竟不是医疗院所，动线、环境、空调等仍可能有风险。也有专家指出，漏洞或许在阳台。有一些饭店，它后面有一个阳台，阳台跟阳台之间就会有所谓的这种交流。目前来讲会比较担心的地方。专家也建议旅馆的监视器画面影像保存至少1个月，并加强公共区域的拍摄角度。目前第一线接触入境者的族群风险最高，包含机场旅宿人员以及检疫者回家后的同住家人，这几大重点对象一定要落实防疫。这次报道，台北市有多家防疫旅馆爆发疑似群聚事件，疫情拉警报，北市府也催打第三剂疫苗，公告防疫旅馆的员工第二剂期满，不打第三剂的疫苗者就考虑要开罚。那么目前国内第三剂接种率只有0.68%，其中第三类族群机师大约有18.5%打过三剂，空服员则是25%，推算旅馆人员施打追加剂的比例应该更低。对此有专家认为，接下来春节返乡潮，国内的疫情到高峰，第三剂就不用再死守间隔5个月的时间了，应该要加速施打。春节假期倒数中，大量海外旅客近期陆续回台，涌入防疫旅馆，还发生群聚事件，就怕前线失守。北市府喊出，旅馆人员打完第二剂新冠疫苗期满，如果不打第三剂，考虑开罚。通常是第二剂，然后中间间隔5个月，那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落在1月，所以我们现在都是密切已经在跟旅馆的从业人员还有卫生局这边保持联络，然后让他们时间到时候赶快去施打第三剂的疫苗。目前北市防疫旅馆人员打过一剂疫苗比例虽然有99.7%，也有近99%的人打过2剂，但全台第三剂接种率仅0.68%，其中第三类族群机师约有18.5%打过3剂，空服员25%，推算旅馆人员施打追加剂比例恐怕更低。面对旅馆频传群聚感染，专家建议第三剂不用死守间隔5个月，应该加速施打。隔五个月的目的是让抗体打高一点。可是这并不代表不隔五个月抗体不会高，一间隔1个月以上去打第三剂，这抗体还是高到一个程度。高峰期就在1、2月，在高峰期以前把疫苗打第三剂，这样子来应付这个高峰期，这个是一个比较正确的选择。多家防疫旅馆接连爆出确诊，疫情拉警报，北市催打第三剂，要守住防线。记者综合报道。春节返乡潮是否会造成社区疫情威胁？有国内专家表示，接下来2周内将是 Omicron 病毒是否会造成社区传播的关键时间点。而另外有专家建议，从美国入境者可以进入集中检疫所14天来进行检疫。还有为了防堵疫情，指挥中心从1月4号起加严入境 PCR 检验报告的规定，旅客来台改成要提供采检日2天内的报告。国内专家认为，这确实可以发挥一定的成效，因为根据统计 ，Omicron
抗病毒的潜伏期大约是3到3.4天，所以把报告的时间压到2天内，再加上搭机一天，也只有3天，这样子应该可以有效的减少机上传染风险。农历春节即将到来，但接连多天境外移入个案飙升，加上防疫旅馆又频频传出群聚感染，想过个好年还得盯紧疫情发展。有专家提醒，这2周内将是评估 Omicron 病毒是否会造成社区感染的关键时间点。在全世界这样子一个大流行的一个周期，大概也要2到3个月左右。所以换言之的话，以台湾目前的现况来看，像社区传播的这个风险会不会提高的一个关键，就在未来2周。而近来不少境外移入个案是来自美国，专家就建议可考虑把美国列为重点高风险国家，入境者一律改到集中检疫所隔离检疫14天，降低对防疫旅馆和社区的威胁。而为了拦截更多潜藏的患者，指挥中心把入境规定加严，旅客要缴交的 PCR 阴性证明从搭机前3日内改为2日内，另外也将证明的报告日改为采检日。对此专家普遍认为能发挥一定的效果，因为目前统计 Omicron 病毒的潜伏期平均落在3到3.4天，旅客从采检登机到入境就大约耗时3到4天，这样的做法也能把机上感染风险降低。在他启程地还是回来的时候在机上感染，或者是说回来以后再感染，这个就比较难掌控啊。缩短到2天，这个是合理的。不过专家也提醒，就算压缩检验时间，只要国际疫情没降温，境外移入个案就很难大幅减少。谢宗报道。北市2号再度出现防疫旅馆疑似群聚感染，其中案17181因为是在旅馆完成14天检疫之后返家自主健康管理期间确诊，期间不止跟小孩同住，还强经接送就读北市某所国小附设幼儿园的大儿子上下学。尽管目前确定大儿子一采 PCR 是阴性，但谨慎起见，全校还是预防性的停课2天。虽然同班师生也已经完成了采检，但不同班的132人并不强制裁剪，而是鼓励裁剪，外界忧心会不会有风险。门口提醒校园暂不开放，元旦后的第一个上课日，北市某附设幼儿园紧急停课，惊恐校园因为有确诊个案的儿子就读这所学校。附幼停课，临近的国小却照常上学，家长难免忧心。被框列的是案17181的大儿子，2号采检为阴性，目前居家隔离中。由于个案在确诊前曾2度亲自到校门口接送小孩，因此全校6个班的师生共165人预防性停课2天，同班师生也已经完成采检，剩下不同班的132人，卫生局也鼓励尽快到医院进行筛检，但并不强制，外界忧心会不会有风险。因为从知道确诊以后，我们学校昨天也进行了2次的全校性的消毒。人比较小，他们的活动区域都我们是有特别去规划它，比如说他们游戏场是专属于他们的，那国小的部分就尽量不去靠近他们。幼儿因为没有接种疫苗，当然感染病毒的可能性比较高。园方也发给学生家长一封信，强调已经全面消毒，场地也暂不对外开放，复课后会加强防疫宣导，目前已经将师生进行造册供后续追踪筛检。案17187这位父亲，他是在14天采检期满后进入自主健康管理的第6天才采检阳性，这么长的潜伏期要怎么防堵？新冠病毒它的潜伏期就14天，一开始筛检阴性还不能够代表完全没有感染的风险。有医师建议，自主健康管理的7天应该再多一次 PCR 采检才能降低风险。记者台北综合报道。